起床啦，起床啦！来，起床啦！今天第几天呢？第二天哦。我真的睡没几个小时哎。那你这个妆是怎么样？怎么昨天晚上没卸妆啊？没有啦，其实刚刚有稍微先起床化妆了啦。哇，大家早安！现在呢，就是我们第二天来台东的早上，凌晨三点多，我们准备要去鹿野高台看热气球嘉年华，好拼，真的好拼，一定很值得，相信一定非常的漂亮，太开心了，我已经化好妆了嘛，所以换个衣服就准备出发去鹿野高台看热气球嘉年华了 ，Go！大家好，现在呢是第二天的早上，那我们今天呢一大早之后就整理一下，出发来到台东第二天的第一站热气球嘉年华，然后人好多好多好多，相信等一下一定会非常的美丽，带大家去看看吧 ，Go！嘉年华回来了，大家有机会真的要去看看，因为现场真的是很壮观。好，观众朋友，我们要稍微睡一下啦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哈哈，我们刚睡醒，现在呢准备出发去市区买一些知名的美食来吃喽 ，Go！今天呢，就是来台东三天两夜，第三天的早上，我们等一下呢整理完之后，准备去铁花村。那我们会先去吃早餐，玩铁花村，然后自行车。希望三个小时的时间够我们完成这些行程，带大家一起去看看吧 ，Go！
风格很赞，因为过度华丽。台东三天两夜，最后一天在台东用这样的早餐，滴滴只能到，因为我个人很喜欢这种氛围。现在呢，刚吃完早餐，来到的地方是台东铁花村。那我们现在要进去走走散散步，带您一起观赏这边的景色吧。Go！ 这边都没摊贩呢，是不是只有晚上？是，应该是。带大家看一下空空的铁花村。对啊。可惜昨天晚上这里没有，有灯光一定更美，好吧？我们就继续逛一下。叫我姐姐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呢真的很好拍，你站在某个角度拍上去的话，就是整个景可以进去，很赞，很优 ，so very very beautiful。优惠，麻烦你那个名字叫天享哦，谢谢。好轻松啊，天享山，呀呼，来到森林公园，第八 ，come on， 呀呼，前面那位男子，目前还好吗？好可怕，我跟你一起骑了，有没有感觉到我的用力？你有没有用力啊？我有啊。你要配合我的脚呢。啊好，我很配合你。我现在还需要怎样？好凉哦，琵琶湖。Oh my god。七八。有十，老婆，不要再加速了！加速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有没有很听话？你看，总统讲什么就听呢。等一下我抽筋，你抽筋？你哪个地方抽筋了？大腿。哦，皮夹都有哪些地方在抽筋？前副站长说你可以这样吗？谁教你的？要出台东森林公园，七八十十一，不要干，没在动，你这没在动啊，我会看哦，我会抓哎、欸，老师怎么那么严格、啊？老板太累了，太累了啦，老板谢谢，拜拜。你怎么骑机车会变这样啊？一直摇啦！你是请了摇摇车，你现在不会骑机车、喔。
们在台东三天两夜的行程就到这边喽。我们现在准备去还机车、搭火车，各自回家喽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我们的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追踪、加分享，记得开启小铃铛哦。拜拜。